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 大家好，我是 Dan。 中国的一家游戏公司推出了一款以孙悟空为题材的主机游戏。这款游戏在全球大受欢迎。随着这款游戏的成功，中国的主机游戏玩家数量也在增加。美国和日本的游戏公司因此加大了对中国市场的攻势。然而，只有韩国游戏公司感到沮丧，甚至传出了惨不忍睹的说法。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 根据韩国媒体报道，发售仅2周的中国游戏《黑神话：悟空》已经在全球售出1800多万张，并且在北美8月的游戏下载排行榜中位居第一，获得了全球性的成功。由于《黑悟空》也推出了 PlayStation 游戏机版本，中国在8月份的 PlayStation 等游戏主机销量激增近800%，这也促进了中国主机游戏玩家的增长，并且勾出了一个新的市场。对于美国和日本的游戏公司来说，这开启了一个前所未有的庞大市场，而对中国企业来说，这代表着成功克服了 全球游戏玩家的反中情绪取得了市场成功。如果中国能持续推出更加发达且精致的游戏，中国将有望成为与日本和美国并肩的全球游戏强国。不过，尽管中国市场在迅速扩大，但韩国游戏界的气氛却十分低迷。韩国游戏学会会长表示，在黑悟空推出之前，我们一直认为我们在优势地位。原本觉得中国进入主机游戏市场还需要更多时间，毕竟我们才刚刚进入主机游戏市场不久。但中国却迅速在大众市场和商业上取得了成功。 由于大多数韩国游戏公司长期专注于基于概率性道具销售的手机游戏，现在面对新开拓的中国主机游戏市场，几乎没有可以拿出来竞争的有力产品。韩国游戏学会会长最后表示，韩国游戏业现在处于一个必须高度紧张并积极准备的局面，这确实是令人感到惨淡的情况。我们来看一下韩国网友们的反应：黑悟空真的做得很好，撇开反中情绪不谈，单从游戏角度来看，无论是画面品质、细节、演出效果，还是过场动画，几乎每个 方面都令人赞叹。老实说，这是中国游戏，还是由一家中小公司制作的首部AAA级作品，真的让人难以置信。他们在制作上投入了大量心血，内容中也没有让人感到反感的中国最棒内容。对《西游记》进行了合理改变，剧情也算是相当扎实。总之，必须承认这款游戏确实做得很出色。克服反中情绪，这也太有错觉了吧？喜欢《海贼王》游戏就代表喜欢日本吗？玩 MLB 游戏就代表喜欢美国吗？只是喜欢那个游戏而已，游戏就是游戏。丢掉玩黑悟空就会开始喜欢中国的想法吧？ 就像日本人坚称独岛是他们的领土，但依然看韩剧是一样的道理。每一种文化的影响力都比核武器还强大。换句话说，现在已经不是喜欢的问题了。当越来越多你讨厌的东西变成你不得不使用的时候，最终你要么会开始喜欢它，要么就是言行不一。这两者终将成为其中之一。黑悟空推出之前还觉得自己有优势，这也太没良心了吧，十八可可。之前还把游戏当成毒品和疾病来看待，现在游戏产业退步，面临危机了，就开始批评韩国游戏公司与其思考如何制作 优质游戏，反而更关心怎么从玩家那里赚更多钱。所以，对于《黑神话：悟空》的成功，大家觉得怎么样呢？